本来廖准讲你的真皮教袂乖，想袂到，搁较真乖嘛。苏永琪，你即摆是在笑我是无？看菜早巴肚，你真欢喜啊！你面皮遮尔高，蛮夹巴肚。苏永琪啊，你甲涂骹母讲咧等哥哥，你是挑过要害我巴肚的心？你这个人足奇怪的呢。啊，愈涂骹无用水是要愈会清气啦，嫌厝的垃圾嘛是你，啊，即马拖清气啊，嫌烧规的嘛是你，你来这会歹伺候啊？我毋管你安怎变送，甲涂骹母讲咧等哥哥，会害我菜早发生危险，就袂用你。啊，若是去摔到酒家金孙，你要用啥赔？哦，喂哟，啊，敢去闪着啊！啊，我的脚嘛敢丢筋啊！哦，我咧感觉我规身躯用要散了了啦。哦，总是错煞起来啦，涂骹甲会较拖啊，请你帮我量量。哇，对啊，我即马腰足痛的，啊，若是无人会当替我量量，甲我放落轻松，我应该就无法度卷骨髓哦。好，要抓良心，我来替你抓。先抓骹。无问题。作用器，你抓到遮大人，你是超工报仇的哦。是你伤过超过，你靠说你是为他救妹妹啦，你就摇摆甲一只扫把碰到水牛大，你当作真无人他弟弟啊是？我就是靠势是安怎？若是遮尔啊骨气哦，都莫来救我，家己想办法去救麦麦嘛。哎，小静，啊，你毋是讲你想要食鲍鱼粥？啊，今日天也袂光吼，我着去市场买这食材，倒等来煮啊。来，你先食一罐消消气吼。嫂，这几工你咧病院照顾妹妹，你连困都无够啊，搁一透早起来煮物件好食，你安尼身体袂堪一啦。我不要紧啦，即马小新的身体健康较重要。小新，你紧趁烧。袂歹嘛，有甲我的话听入去，搁怎样好巴结啊？我无想要食。对啦，吴嘉璇，我予你一个温馨小提醒：等者要去办离婚的证件，你就要照好做哦，千万唔通因为你的疏忽，害到登记无顺利，安尼耽误着麦麦治疗时间，你就会成为酒家大罪人。拜托拜托，动作改当较紧的，莫牵着时间好无？伫咧登记以后，我阁想要去病院看麦麦。你讲尾下迄个 party， 你家己去就好啦。你是讲对啊唔对啊？你无予我一个重要的婚礼，我就已经有够委屈了呢。既然连迄婚客 party， 你嘛无要陪我去参加，安尼哪会叫做 after party 啊？小新，你真正予我大开眼界啊！就算麦麦伊出事以后，拢是我甲嘉全咧照顾的，啊，毋过伊伫咧腹肚内底嘛是10个月的时间啦。你啥对伊一点仔感情都拢无？你敢知影你在讲啥？我若是对麦麦无感情，我哪会去冒着伤害我腹肚内面这个囡仔的风险去救麦麦啊？我会安尼，嘛是因为用饲甲嘉璇，因平常时一有机会就欺负我，我毋则想要趁这个时阵来出去。这毋是我对麦麦无感情的。麦麦的生死，你根本就无看在眼内。你哪安尼讲啦？你安尼根本就是冤枉我。若无你啥来强向要办迄个 party？ 你俩总讲我办这个 party， 都是为着我家己，我是为着你咧设想的。看不出来。这个 party 只是一个名目，上重要的是要让伊知影我的身份，嘛莫让伊误会讲你是婚后陈世美，而且嘛要让大家知影。我的后事是我救的，麦麦的破病是吴嘉璇害的。我会安尼做，嘛是为着要保护你啊。
你保护我，我感激你。啊，毋过莫去伤害着嘉璇。嘉璇为着麦麦已经退让足济啊。嫂，我无想要你走。打算讲我甲恁哥签字离婚，你嘛是同款是我的兄妹啊。你来了拄啊好，嫂有物件要交代互你。这内底有爸妈，还有弟弟，生活中需要注意的细节。即马嫂，甲伊交代互你啊。我敢袂愿意通互你，以后若无你，这个家都毋是较早迄个家啊。嫂，你莫走啦！永琪，你乖啊。这是我最后一遍，当这个家用嫂的身份，要甲你讲一寡代志，我要提醒你，你得详细听。莫较活，嫂要甲你讲的是，伫咧适当的时阵。爱互家己一寡压力，还佫勉强。有当时啊，压力甲勉强会互一个人成长，还佫有惊喜。人生哦，有时阵爱先行应该行的路，才会当行你想要行的路。人大汉，除了有家己的权利，还佫有选择。嘛爱会晓付出，还佫有负责任。嫂离开以后，这个家就交代互你啊。虽然你哥的个性有当时啊较固执，却毋过伊上疼你，所以以后拄着代志，就莫甲伊起冲突。好好甲伊沟通，就算李小仙的代志嘛是同款。好啊，既然是为着要救弟弟，才答应要让李小仙入门，这是事实无法度改变。那安尼，咱就改变李小仙啊？无可能啦，李小仙无可能有法度改变的啦。伊恶一个程度，是连伊的老王拢唔敢受的。若讲恶一是白，已经并入到黄某有意啊啦。你无法度，反正恁阁有法度啊。我真正对不起你。即摆才你讲实的，是有啥物路用啊？我拄则听到你甲勇气所讲的话，我真正感觉我家己足见笑的。我亏欠你是遐尔济，不过我请你原谅我。在我面对麦麦伊的生死关头的时阵，我无别个路通我行，所以。我只好放弃掉你。讲话较凭良心的啦。你的放弃嫂，根本毋是因为麦麦伫生死关头。你早就伫咧你外遇的时阵，你就已经放弃嫂。永琪，会记你嫂拄则甲你讲的话啊？啊，好啦，既然我已经答应嫂啊，我就讲会到做会到。是阮哥无放弃。老袂掉嫂，
嘉璇，是的，永成，你真正伫遮？你是酒家的男主人，哪有安尼卑躬屈膝的道理啊？这个时阵你可袂当较安静咧。小新，我无想要跟你起冲突，为着要救弟弟，你讲啥我就做啥。时间要差不多啊，会当出发啦。安尼毋就差不多。永成，嫂，吴嘉璇，等下知影物件，都要看到济，莫想要借口还头等来摕。行啊！即马拢过偌久啊？我到即马拢还袂看到吴佳宇，伊到底当时这要过来签名，都差一个人尔嘞。吴嘉璇，还是这根本就是你的阴谋。亲家，亲家，你先去，等下我想办法甲王医师带起你，拜托的，一定要我大姐一个公道。我即马总算知影是安怎你登记结婚，爱找我甲佳云姐做证人，因为你这款人哦，根本就无可能有朋友啦。周永琪，我马上就要变成你的嫂啊！啊，你对我讲话态度，阁是安尼，你毋讲袂要紧。以后我会代替因好好管教你。我的查某囝什么时阵调到你来管教？爸！你有啥物款的高中会当我你放某放囝，交外口的查某带你问？我希望爸会当接受我甲永成结婚，互咱做伙甲妈妈的名救来，好无？你可就爱比较钱，别多意。大姐，你免管李小新讲啥，因为伊讲的拢毋是真实的。麦麦根本就是感冒尔，都毋是白血病，是原医师叫医生做的假病例。你来当给弟弟性命共三小，你把准备载你妈妈。你妈妈拄着火灾，迄场意外进前，你小心，伊捌入去过咱的厝，所以是上界有嫌疑放火的迄个。所以后来我就私底下调查这件代志，然后我走去饭店，找伊甲叶丽美，伊竟然趁我无注意的时阵，地花干仔对我的后裤甲我喊落，而且佮我等伫外口，我等死。恁大家想看卖，到底有啥物人，竟然敢做出这尔可怕的代志？